again to myself, was she really right? Pretty eyes mean pretty lies. What you gon' do is you really try to bring you all down. Bring you all down. She might try to really fuck you up. Understand that this is what she loves. I'm glad that she will see me going up. 哎呦，瘦脸又打开了。晚上好，我有点冷，估计一会儿就热。罗浩该剪哦，刚剪的，前两天刚剪的，谢谢哦，送的皇冠来戴上了，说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六大顺，新哥这八千个海，谢谢哦，宝贝送我皇冠，谢谢。哎，谢谢奔三宝贝送。奔三宝贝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六大顺，新哥这八千过海，谢谢奔三宝贝送的皇冠。什么金钱吧，谢谢阿涵不吃鱼送我的皇冠，带上了，祝阿涵宝贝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六大顺，新哥这八千过海，谢谢阿涵宝贝送我的皇冠，谢谢。谢谢九十根荧光棒，你们怎么今天突然我一开直播就送皇冠？为什么要听歌还是啥的？朋友圈头像都是我和金钱豹，我朋友圈怎么没有呢？为什么？谢谢荧光棒，拿了年终奖了。我今天去拿了那个奖状，然后呢，我今天下车的时候，我把包忘在车上了，然后我刚开车门，忽然觉得好像少拿了什么东西，然后我一想，我包忘了，然后我就转过身，我去把包拿下来，我发现我的奖状没拿，所以我的奖状落在了车上，然后司机师傅一定知道我是谁了。啊，真的很尴尬，家人们。哎，谁懂啊？太社死了吧！钱呢？钱肯定是能，那肯定是财务部给你算的，打到卡上的。那你也不是发现金的，他是不是给我开大眼了？有几张？有三张。金曲一张，微博一张，进圈一张。就是如果有抖音达人奖，我必有其中之一，我必还有一张。大肆宣传啊！不要宣传说，卡了吗？好了。好，我说我明天有事儿，然后我妈刚才要我去睡觉了，但是呢，我说我要去直播，然后我现在跟她说我去睡觉，属于接个偷摸直播，大家不要大肆宣传，我好怕她就是说我。
you probably sick of love song. I do life for your love. I would probably swing a knife for your love. Go against everything right for your love. And I would probably lay down them if they ever tried to stop your love. 应该不会吧，现在口袋应该没这么好下，他应该下不下来吧。谢谢楚阳陈立送的夜蝶，呼呼，谢谢。刚才送皇冠的要不要点歌？对啊，你们也在偷偷的看直播，也在偷偷的直播，我妈不会来看我直播吗？她现在口袋不是没那么好下了吗？我估计她下不下来。微博什么时候更新一下？最近没拍什么好看的照片、啊，也挺好下的。真的吗？非常不错的。对，先画的好，谢谢。又卡了，谢谢是否还有彩虹海，谢谢彩虹海宝贝送的夜蝶，谢谢彩虹海宝贝，不时看一下，凑合一下吧，家人们，这年纪不长痘真好，我咋可能不长痘？前阵子长，这又要长一个，在这儿。冒了一点，谢谢多次拒绝费全卷毛修钩板送我的夜蝶，波波，谢谢修钩宝贝送我的夜蝶，屋子收拾好了。不提这种伤心事了吧，咱们就是。晚上好，我收拾了个七七八八吧。谢谢万亩桃园送的夜蝶，波波，谢谢桃园宝贝送的夜蝶。不是打了铂钉吗？哦，不好意思，我今天拍深写的时候贴了一个珍珠，眼睛好尖呐、啊！没有打铂钉啊，没有打铂钉，没有这么叛逆啊。这样，我先打个眉钉好了，打了个眉钉，家人们。打了个眉钉 ，Good night。谢阿寒不吃鱼送的夜蝶，波波，谢谢阿寒不吃鱼，还有一个，哦，还有不止一个呢，这样，哎，粘不住了，哎，粘不住了，家人们，谢谢推题宝贝送我的夜蝶，波波，谢谢。这里粘一个，哎呀，全部都粘不住了，拉倒。就这样，哎，好，全部掉光。再摸一把，哎，这儿还有。哎，怎么贴这种下面？一个眉钉，家人们，我打了个眉钉。想跟你说一些关于我的事情，该从何说起呢？我也不知道，所以呢
所以呢？所以那就算了吧，让我们共享时间，把烦心事都先留给明天。Oh baby， 今晚我们都忘记过去，把记忆点都加湿过滤。酒杯又再次举起，因为谁的笑声？感情很理所当然，不在乎谁造成。我从来都不会介意你说的鬼话，你说不想伤害，其实没那么伟大。但我总是被这些问题给缠住，慢慢的想要克服它。变成一种难度，感谢你照顾，从不在意我的难处，总是加速升温，达到可燃度。那天我醉了，并不是因为酒有多烈，享受着距离，不知如何发泄。Baby listen， 你感受到我卑微呼吸，你累了，实际你根本懒得搭理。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安静的睡着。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迷人的微笑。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yeah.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感觉都没好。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yeah. Have a good night.一切都变得那么快，转眼之间停留在原地，隐隐作痛的年复一年，而你我不再联系。有些话其实难以言喻的，那么说不出就吞下吧，到现在还迁就他。熟悉的气味在房间里弥漫，你知道多少个夜晚我甚至不能习惯，像实验嘴上残留的口红印，只熟悉的体温也曾在我手里的手里。 So baby have a good night， 安静的睡。我总觉得他还差了哪里，不太对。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啊？鼻子变了吗？哎，真的，还有瘦鼻呀，无语死了。好好，谢谢小度了，家人们。给什么瘦鼻呀？为什么？谁要瘦逼啊？唱完喽！谢谢快菜宝贝送我的皇冠，戴戴上了。祝快菜宝贝身体健康，福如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大顺，青高照八仙过海。谢谢快菜宝贝的皇冠。关于我的事情。听啥嘞你们？这很离谱，而且它是自动开，还有什么地方必要吗？我老婆好不好？你又开始搞这些怪歌。我今天不播太久，因为明天有事情。我最近有点失眠的，很厉害。这也要登录啊？没听过过多少叹息，我认真真的不知所措。这种迷茫心情，我想谁都会有。幸运的是能分，可以预定我明天自拍吗？不行啊，因为明天不自拍。能不能再近一点，满足我心中小小的虚荣。其实你并不知道，在我心中你最美，就像风雨过后天边的那道彩虹。如果明天的路你不知该往哪儿走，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不够宽就会这一句啊，也会是你的温暖。不会了呀。如果你疲倦了外面的风风雨雨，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一定会承受你偶尔的小脾气，或许我还能给你一点意外，一番欢喜。
简单安心的小窝，陪你一出陪你一落到老。哎，为什么我的眼睛在闪啊？你们看我的眼睛会闪。这又是什么美颜了 ？Why？ 是不是这个亮眼啊？我真服了呀！关掉。如果明天的路你不知该往哪儿走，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不够宽广的肩膀也会是你的温柔怀抱。如果你疲倦了外面的风风雨雨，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一定会承受你偶尔的小脾气，或许我还咋了？一点意外，一份欢笑，一个简单安心的小窝。真神奇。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不够宽广的肩膀也会是你的温暖怀抱。如果你疲倦了外面的风风雨雨，就留在我身边做我老婆好不好？我一定会承受你偶尔的小脾气，或许我还能给你一点意外，一份欢笑，一个简单安心的小窝，陪你日出陪你日落到老。唱完了，唱完这个什么的啊，那种可以变色的落日灯。这我已经被帽子封印了，确实啊。走过多少路口，听过多少叹息，我认真着你的不知所措，确实这种迷茫心情。不觉得这样很可爱吗？可爱的，好困啊！每次躺在床上就不困了，谁懂？就算是困，眼睛闭上也睡不着。可是是在，就是不是睡着的时候，怎么睡都能睡着。睡觉喽！我睡觉，我怕我睡觉太丑了。你们觉得你们睡觉丑吗？就是和日常平时来说。
判若两人是吧，我也特别害怕自己睡觉判若两人，我才不要直播睡觉呢。对，我主要关键没见过自己睡觉，没有这个自信睡觉，直播睡觉你懂吗？我才不要，一次都不要，我怕自己太丑了。我为什么会判定自己睡觉很丑？因为呢，我每次早上醒过来照镜子的时候，而且我又为什么判定自己睡觉很丑呢？因为你妹妹在，就是躺在床上的时候，忽然不小心打开了相机，有没有过？而且你们要知道是没有这个帽子，刘海也不可能这么规整的这样贴着的，肯定是这样，就是一个这样的角度。我睡觉会哼哼，手机黑屏看到了自己。我睡觉不流口水，因为我睡觉从不张嘴。我以前因为一直以为我自己口呼吸，直到我忽然想起来我小时候鼻塞的时候，我就只能用嘴呼吸嘛。但是我发现用嘴呼吸，我就用嘴呼吸，口很渴，然后我就这样呼吸着睡着了。我每次醒来我都是闭着嘴巴的，就是我的鼻子都会变通。卡了，就是反正我现在睡觉是绝不退，绝不会张嘴。但是我睡觉会哼哼，谁懂？没人懂。位移了，我也会。喽，我不觉得这种事情是大家想听。谢谢阿姨送的权杖，我有一个仙女棒，边大边小边漂亮。我是为什么知道？因为我经常会把自己哼醒，就是我还在没有睡得太死的时候。其实声音也不是很大，不是，就是没办法跟你们形容。谢谢卡卡送我的皇冠，戴上了。祝卡身体健康，万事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大顺，七星高照，八仙过海。谢谢卡卡宝贝送的皇冠，就是那种嗯啊啊的，知道吧？我又是为什么知道自己声音不是很大，但是会把自己吵醒？因为那次好像我是坐在车上还是干嘛，反正和成员在一块的时候我睡着，然后我一下把自己摁醒了，然后我就问坐我旁边，我忘记谁了，我说我刚才有哼哼吗？睡觉的时候那没听到啊，就是别人听不到，但是我听得到。怎么自己还能听？我就一下给自己摁醒了。我没有脑补，我只是因为我会很警惕，就是我在有别人在的时候我会很警惕，睡觉的时候我不敢睡太深，然后我就有一点点的声音我都会醒过来。就这种，就这种。卡了吗？OK， 但我应该不是每次都会吧，我也不知道，反正很偶尔我会把自己哼醒，其他时候我没有，基本上很少。知道金钱豹的梗吗？知道。想梦话也能录到，我不想听到自己的梦话，谁懂啊？因为，我做的梦太多了，为啥只能看到一个头？
你想看到几个头？把手突然垂直起来，我只会突然坐起来。不过主要是因为我小时候梦游，应该是。哎，哪里吓人啊？到底我现在都不梦游了，我现在睡觉很安分哎。会走出去吗？会啊。我知道我会梦游吗？我知道，因为我妈跟我说了，因为小时候我跟我妈一起睡，有一段时间我跟我妈一起睡，然后呢，就是说，就是我突然就是起来了，然后我出去逛了一圈，我又回来了，然后我就睡觉了，啥事也没干，我就出去逛了一圈。没有啊，我就逛了一圈啊，我不知道啊，我一点意识没有。那些放弃思考只想快乐，谢快乐宝贝送我的皇冠，大家戴上，祝快乐宝贝身体健康，人一天开心。谢快乐宝贝送的皇冠。买了什么？没有，就在家里绕着家绕了一圈，从房间里起来，出房间绕着家绕了一圈。然后好像还站了一会儿干啥了，不知道具体，反正就是没出家门。不可能找厕所啊，因为呢那个厕所就在我的房间门口。对，就是梦游去散了个步。对啊，自己开门的。前三圈没有撞到东西。梦游能看见路吗？我不知道啊，梦游我不知道是什么感觉，我本人是没有任何感觉的。睁着眼睛吗？我也不知道啊。好啦，请送的夜蝶波波，谢谢小童宝贝送我的夜蝶。谢谢星星宝贝送我的夜蝶波波，谢谢星星宝贝的夜蝶。这也能磕 CP， 这是我没料到的。玲玲在酒吧，这都被发现了，在一些清吧进行一些慢摇，小喝一杯，走一口，嘣。我长胡子。什么叫长胡子？这是我从这里这么就没了，这么就有了。下巴有头发，哪哪都是头发。
人喝酒不闷吗？我们8000个人在一起喝酒，看不到吗？今天所有消费费工资买单，去掉3000个吧，就去掉3000个，那有5000个人在跟我一块儿。还有3000个未成年人跟我一起喝。蜜桃乌龙茶。自助下单，我今天播到几点呢？播到50分吧，再播5分钟就下播了，因为我有点累了，我今天干了太多事情了。明天也是很忙碌的一天呢。那是什么？早点休息，好的。天气如果跳闪有点像黄家文章，可爱的要命。发着抖也不知道抖啥呀，没有灵感。天秋乐会哭哭吗？哇哦，我只有对他的思念，他在我心中有留存，你们知道吗？前两天不是在排练吗？他的 owner 我说这首歌等到我80岁还刻在我的骨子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忘记他的站位和动作。到了80岁，音乐一响，我还是噔噔噔，我还是可以继续开始。谢谢133面不甘米，谢谢不甘，哎呦呛到，谢谢不甘米送我的皇冠，那戴上了，祝不甘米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福利门六，当时七高炸8000块，9个亿。谢谢不甘米送我的皇冠，谢谢。对，一整个已经刻到我基因里了，家人们。我到80岁，我还要跳呢，我必须在广场舞上。穿着蓬蓬裙带老太跳呢，我就负责上海分区老太SPA，给大家跳一个 owner， 我领舞就是领大家跳的，地址就是领 owner。谢罗罗当送的皇冠，戴戴上啦！祝罗罗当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当神奇高照8000块。谢罗罗当送我的皇冠，谢谢你。
去老泰斯吧观看我的演出。我们老泰斯吧，我演那个我们的开场曲，我们就是演那个 owner， 给拍个歌单。第二首演谢慈王送的皇冠戴戴上了，祝慈王身体健康，是一天开心，五福临门，六大顺，星高照，八仙过海。谢慈王宝贝送我的皇冠。第二首我带老太们跳爱的幸运曲奇，因为动作不是很大，记忆点比较高。第三首我要带大家跳，你们绝对想不到是什么歌，绝对想不到啊！但是出于我们是老太斯吧，所以我们只能演四首，因为他这个老太体力实在是有限。第三首我要带他们跳拉布拉多巡回曲，虽然你们大概90%的人都没有听过这首歌，但是这首歌是我的初心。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报名 SNH 的时候，我给评委老师们跳了一支舞，这支舞就叫做拉布拉多巡回曲。我现在一听到这首歌我立刻能掉泪。哎，50分了，我要下播了。我告诉你们，第四首歌我要请老太们跳到了80岁，我们也要做灯红酒绿的老太。好，希望大家记得来观看我们的老太斯巴的表演，拜拜，再见，晚安，早点休息，啊，拜，睡觉。